重对于他，两个决定不平衡和更大过于他，身手的晚风不曾吹毁他，他那悠悠眼神快要对我说吧，说痴情少年们的心里默默转来吧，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吗，是他送的晚风紧紧拥吻他，总得想法稳稳有对美丽美丽风向，卑微的晚风不应抚慰他，我为亏一生后做神中对他。欢迎酱油团下车，那你在我这儿下这会儿车吧。欢迎各位表哥，大家来了之后，真爱没开的帮我开一下真爱，已经开了真爱帮我过一下任务好吗？直播室通知没有点的点一点。欢迎宝宝们，欢迎安静听歌，不会，慢慢研究，时间还长。对我说浪漫情人爱我吗，是贪心的晚风紧紧拥吻他，惊得雪花温温柔柔美轮美轮放下，是卑微的晚风不曾摧毁他，我为亏一生后就心中对他。我今天摄像头本来说了一个绝美的赞美，自己被自己美美哭了，然后臭脚臭到了一个走起来搓个澡，然后一切都毁掉了。本来今天穿了一个自己觉得还蛮淑女的，然后准备安安静静的坐下来唱一会儿歌，一个澡搓完之后感觉我又回到过去。嗯，好的，名叫护花使者，大大乙大大，欢迎宝宝们，欢迎朵朵。啊，在这里打一个广告，宝宝们，明天晚上这个8点有一个活动，我们的直播间有个大型的活动，是我换签过户以后的首秀，因为之前一直没有办，是就所以放到现在了，然后大家记得就是明天可以早一点过来抢气球什么的，哎，明天记得过来抢气球什么的。一到我知道一定的，你们能不能陪我到最后吗？前面肯定会有人，然后他们都做完了之后就会剩我一个人，你可以陪我到最后吗？感谢十念，一定能吗？我能陪你到10点，行。能陪到几点？到几点吧，就到最后一刻就行。